第8章历史于此铸就。下，苏联是一个棘手的多的问题。由外贸部副委员 M.S. 斯特帕诺夫率领的苏联代表团在所有问题上都寸步不让，无论是多么小的问题，都必须发电报请示莫斯科，而且要等候多日方能得到答复。在所有分委会会议上，他们都坐在那里一言不发，做大量的笔记。罗宾斯记录道，而如果到了关键时刻，需要提交他们自己的修订案文，为满足他们自己的利益而提出例外，他们也只是站起身来提出动议，所做的解释少的不能再少。110根据美国团队的技术顾问雷蒙德·米克塞尔的记录，在谈判中，他们回避进行全面的辩论和反复的争论，他们反驳每一个对立观点的方法仅仅是重申一下他们的原始立场。他们的观点胜出，靠的不是逻辑或说服能力，而是纯粹依靠顽固的坚持立场。他们知道美国代表团将尽全力满足他们的要求，因为苏联的加入在政治上意义重大。美国人此前已经领教过了苏联人的这种行为方式。早在1943年时，苏联大使葛罗米科就曾经当着怀特和伯恩斯坦的面对他的手下说道，记住了，你们是观察员，你们不得发表任何意见。112罗宾斯对苏联人的评价是极其自私，给人留下极其深刻的印象，并带有先见之明地指出，但是我不认为这对世界的未来是个好兆头。113怀特对此视而不见，对他来说，这是那些美国和西欧的反动力量在挑拨与苏联的矛盾，并阻止经济与政治的合作。苏联的主要目标很简单，作为一个重要的黄金生产国，苏联希望全世界其他国家尽可能多地使用这种金属作为货币，因此苏联人对在某种形式上恢复金汇兑本位制度抱有兴趣。德国纳粹政府注意到了这一事实，其经济部长兼央行主席沃尔特·冯克将布雷顿森林货币计划视为讨好苏联人的举动。114苏联最开始的主要诉求是获得与英国人同样的份额，但是斯特帕诺夫暗示，如果份额比其要求的稍微低一点点，他的政府最终也会感到满意。鉴于英国将分的13亿美元的份额，怀特将苏联人的要求转化为12亿美元，斯特帕诺夫后来对此予以确认。这比美国技术人员此前临时确定的8亿美元要多很多，而且也大大超过了与苏联的世界贸易份额相适应的合理水平。然而，苏联的其他要求在政治上甚至更难满足。苏联希望将其认缴的黄金资本金降低 50%， 理由是敌军占领使其遭受了极为严重的物质破坏。怀特对美国代表团解释道，他的技术专家在会前已经向苏联人暗示，降低 25% 也许是可行的，但是英国人强烈反对，他们坚持要求，如果美国做此让步，就必须给予他们同等优惠的待遇。其他代表团，例如法国，也提出了同样的要求。115苏联还提出，其认缴的黄金只有一半可以实际存放在华盛顿，而剩余部分中约1/4必须存放在莫斯科。116苏联还提出了一个与之相关的提案，要求基金组织在份额最高的4个国家储备黄金，且储备量应等于东道国自身认缴的黄金总量。这实际上意味着，如果得不到克里姆林宫的同意，基金组织就无法使用苏联认缴的黄金。117苏联进一步提出，要求可以不受限制地改变其货币评价，前提是它不会对国际交易产生影响。这给美国代表团和技术人员出了个难题，这种变化怎么会不影响国际交易呢？而且，如果产生不了影响，那为什么还要这么做呢？但是在苏联人看来，对外贸易并不使用卢布，而且官方的卢布汇率与苏联的国内价格和成本无关，这意味着苏联理应获准完全豁免于基金组织关于维持汇率评价的规则。作为一个黄金开采大国，苏联还要求获得一项豁免，允许其在不超过10年的时间内免予执行关于开采出新黄金后需追加认缴黄金资本的要求。最后，也是最困难的一点，谈判中有一项原则是各国在基金组织和世界银行中的份额应当相等，而苏联是唯一拒绝接受这一原则的国家。他们坚持要求其对世界银行认缴的资本金应比基金组织少3亿美元。怀特提出，可以用实质性的扩大基金份额做交换，说服苏联放弃这些条款或其中的绝大部分条款，这使他与伊寇斯陷入紧张的对峙之中，后者被苏联人的要求激怒了。在我看来，除非他们愿意彻底改变处理这件事的方
法，否则达成共识的前景将不会很光明。现在，他们对这件事上的兴趣与资本主义国家完全不同，他们的兴趣在于获得这些贷款，对此他们毫不隐瞒。怀特毫不示弱地回击道：“那中国的兴趣、波兰的兴趣、希腊的兴趣是什么？苏联玩的游戏，其他每一个国家都在玩。许多国家是为了一个正确的原因而参加这个体系，即稳定汇率。”伊寇斯坚持道。但是苏联和中国则希望拿到所有他们能够拿到的钱。118财政部的米克塞尔将在7年后呼应伊寇斯的观点。他写道：“事实上，苏联人对解决设立基金组织旨在处理的根本性问题，也就是稳定汇率，不感兴趣。他们关注的主要是加入对其而言要付出多大的代价，以及他们能够从中拿到多少信用。”119，伊寇斯评论道：“这当然一直都是该计划饱受批评之处，即它是一个贷款基金而非稳定基金。”120，新闻媒体实际上也提出了这个问题。令人担心之处就在于基督教科学箴言报解释道，面临临时性外汇短缺的国家可能将养成使用基金组织的习惯，对其出售本国货币，向其购买出口国的货币，直到基金组织中全都是这些有问题的货币，就像一家商业银行持有的全都是过度冒险的借款人开出的票据，并且反复的延期，最终导致其资不抵债，宣告破产。121，在我看来，伊寇斯总结道，如果我们按照苏联的要求对他做出让步，那么你就毁掉了基金组织在美国获得通过的一切可能。布朗表示同意。苏联人提出了太多的特殊待遇要求，银行界以及新闻界对此的议论一直以来都是美国用好的货币出资，用黄金出资，而他们用大量的各种货币出资。你认为哪一种货币是没有价值的呢？怀特问道，他的情绪越来越激动。希腊的货币以及其他。从苏联人的态度中，难道我们不能得出这样一个结论吗？这是一支稳定基金，但是在我看来，它正在成为一支供各国摸彩的奖品袋。这激怒了怀特，引发他发表了一番激烈的长篇大论。我不认为这是一个适当的假设。苏联拥有其他国家所没有的优势，它出产大量的黄金，它拥有庞大的生产能力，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点，他自己能够决定他计划出售多少东西。没有一个资本主义国家能够做到这一点，因为他们的销售都必须盈利。怀特长久以来对苏联国家计划体制的痴迷突然间完全显现出来。那么，当苏联非常坦诚地说道，我们准备使用基金组织来购买东西，因为现在正是有需要的时候，这正是设立一支稳定基金的目的，而且我们5年、6年或者7年之后会偿还你的。我会说，这就是一种稳定性的操作，与任何其他国家发生的情况没有区别。有一种倾向要彻底扭曲这种分析，并指责苏联，因为他们正在开诚布公地做着其他国家无论如何都要做的事情。你认为波兰、荷兰、法国、比利时或者中国会怎么做？如果他们不这么做，在我看来，他们的财政部长就是笨蛋。关于从基金组织购买外汇之后的回购能力问题，在所有国家中，我将苏联列为头名。非但不止借他10亿美元，你可以给他20亿美元，而且基金组织能够运行得更好，你的出口也会有更多生意可做。说的有点多了，但我认为这是必要的，因为在稳定基金的性质问题上存在广泛的误解，不仅仅是在这里，而且外人也是这么认为的。我曾经听凯恩斯这么说过，我不得不提出同样的观点予以辩驳。伊寇斯不为所动，你的讲话丝毫没有改变我的观点。这场会议绝对是因为苏联人的这些要求而陷入僵局。布朗得出结论，我认为现在已经到了这个地步，除非这个问题得以解决，否则大会就会失败，因为他无法在接下来的2周时间内完成任务。我们有必要在这个时候露出牙齿，表现我们的愤怒了。别这样，除非确实有一口钢牙。怀特纠正道，我认为已经没有什么可以谈判的了。伊寇斯坚持道，我认为你所表达的意思相当于是说，这就是唯一的立场，这就是最终的立场。让我们按照他们的策略行事。拉克斯福特非常紧张，大会能够承受得起失去苏联的结果吗？现在摆在我们面前的问题，是我们代表团在此次会议上需要决定的最重要的问题。我们要不要让苏联加入进来？这个问题比剩余的份额加在一起都要重要的多得多。伯恩斯坦补充道，在黑暗的20世纪30年代，苏联已经证明它是一个信用良好的国家，所以
如果他们想体面的得到一个大的份额，就让他们体面的得到，而让我们得到一个原则上可以普遍适用的基金组织，而这意味着消灭所有例外，类似苏联提出的那些。122，美国代表团终于艰难地达成了一个共识，两派观点各让一步，苏联人可以获得更大的份额，或者认缴更少的黄金，但是不可以兼得。新闻媒体竭尽全力地跟踪代表团内部讨论的情况，消息的来源显然是谈判人员泄露出去的信息。纽约时报报道，匿名的美国官员称，苏联提出并以认缴数量更少的黄金作为回报，这反映出他们在这种会议上典型的恬不知耻的自私要求。该报评论道，很奇怪的是，美国人似乎喜欢苏联人的这种做法。123确实，美国团队倾向于与苏联人保持良好顺畅的关系，偶尔会发现双方在位于酒店地下的夜总会中唱红军歌曲，而在受到相当数量的伏特加刺激之后，苏联人也会和美国人一起唱那些耳熟能详的美国歌曲。124，芝加哥论坛报指责苏联试图回避对基金组织贡献出与其财富资源相适应的黄金。与来自当地的英雄人物布朗的观点一样，该报认为苏联人并不是认真严肃地寻求实现旨在稳定货币的计划，他们是在寻找一个办法，将货物从美国弄出来，同时无需付出同等价值的东西作为交换。不能过于严厉地指责他们提出了这种要求，但是应当最严厉地责备我们的代表居然鼓励他们这么做。该报总结道，基金组织的宗旨是使其他国家富裕起来，以损害我们为代价，并将导致美国不可避免地遭遇通货膨胀。125，在美国代表团就苏联问题展开辩论期间，摩根索返回了华盛顿。回来之后，他根据怀特的指示，给苏联人提出了2个选择：份额12亿美元但没有额外的优惠，或者份额9亿美元以及苏联认缴的黄金减少25%。但是苏联人仍然坚持2个都要，这让摩根索非常恼火。他在政治上几乎没有任何回旋余地，但是苏联人也毫不妥协。是这样，坦率地说，鉴于我们2国人民已经建立了最为友好的关系，而现在2个伟大的国家居然要开始进行被我们称作讨价还价式的交易，对此我感到相当震惊。摩根索7月11日对斯特帕诺夫说道，这不是我国政府处理这个问题的指导精神。沃尔考特众议员摩根索解释道，已经向他保证，苏联人提出的要求完全是不可能的，整个这件事都将在国会中遭到挫败。斯特帕诺夫的语气显得非常谦和，当然这是经过了翻译的演绎。他对摩根索的态度以及美国代表团的态度表示深深的谢意以及敬意。尽管如此，他希望摩根索能够理解，在苏联认缴黄金的问题上，他在国内面临无法逾越的政治困难，因为莫斯科认为2国的技术专家已经就减少认缴的幅度达成一致。至于份额问题，双方对于计算的方法相互存在误解。按照怀特公式得出的结果是8亿美元，而苏联人使用不同的数据后得出了12亿美元的结论。摩根索试图消除政治的问题和分歧。我不是一个外交官，我不是一个律师，我只是一个农民。他让斯特帕诺夫放心。斯特帕诺夫先生说他自己也不是外交官。翻译回应道，不是律师，不是金融家，仅仅是一个商人。对于一个共产党员来说，这一定是一个令人尴尬的职业。摩根索继续说道，苏联提出要求获得比英国略低一点的份额，这是一个相当新的要求，专家从未讨论过。但是美国同意了这一点，摩根索解释道，主要是考虑到苏联正在进行的伟大斗争。尽管代表团其余成员中大多数人不支持这么做，在此基础上，摩根索再次要求斯特帕诺夫的政府在2个方案中选择一个。斯特帕诺夫坚持认为8亿美元比苏联根据美国的公式有权享受的总份额低了太多。我们不要求获得任何我们不应获得的东西，但是苏联没有提供任何数据来支持其提出的更高数字。摩根索把话挡了回去。其他代表团都在说苏联有价值40亿美元的黄金，并且还有70万人投身于开采更多的黄金。我说的这些都是道听途说。是啊，你无法禁止这些流言。斯特帕诺夫回应道。摩根索询问斯特帕诺夫是否反对他发报给美国驻莫斯科的哈里曼大使，要求他与莫洛托夫讨论美国人的建议。斯特帕诺夫说他正在等待莫斯科的直接答复，但是不反对财长将讨论的情况通报其大使。事实上，这么做甚至是有益的。在分别时，
二人相互宣示了诚意，并表示希望未来展开经济合作。126，3天过去了，相对会议时间而言已经是一段很长很长的时间，但是苏联代表团还没有收到莫斯科的答复。哈里曼被告知代表团已经收到了指示，但是斯特帕诺夫解释说他得到的指示没有变化。摩根索试图进一步施压，我这么说并无冒犯之意，他对斯特帕诺夫说道，整个大会都被耽搁了，今天2点还有一场份额会议，所以我们将不得不公开表明立场。斯特帕诺夫并不担心，他说，关于将苏联认缴的黄金减少25%的问题，双方可以同意保留各自的不同意见，直到莫斯科发来新的指示。摩根索仍然坚持，美国将支持苏联获得12亿美元的份额，并接受苏联在新开采黄金问题上的立场，但是关于给战争破坏打25%的折扣，这将导致与其他国家产生许多问题。斯特帕诺夫态度仍然很诚恳，但立场还是毫不动摇。127，各分委会的会议上，苏联继续毫无预兆地提出新的要求。在一场深夜进行的起草会议上，一度像僧侣一样在数小时内一言不发的苏联顾问突然吃力地说起话来，使其谈判对手大吃一惊。苏联社会主义共和国长时间的中断坚持方案，以他违反议事程序的提出，对于受战争重创国家，应允许其使用世界银行特殊信用贷款。128，在斯特帕诺夫的要求下，他与摩根索于7月15日，也就是次日上午重新召开会议。参会的还有怀特、苏联代表尼古拉·菲奥多罗维奇、切楚林以及双方的其他人员。斯特帕诺夫先生来是要谈一些他感到有些困难的问题，他的翻译说道。按照他的意见，这些问题并不难处理。斯特帕诺夫接着开始长篇大论地阐述一系列与对基金组织认缴黄金以及苏联改变汇率评价自主权等问题有关的关注。他说完了吗？一段时间过后，摩根索问翻译，他还没有完。斯特潘诺夫还要对世界银行说几点。能否允许我对斯特潘诺夫先生这么说？摩根索说道。他显然是受够了，他提出了足够我们讨论10小时的问题，而怀特先生10点钟还要主持一场委员会的会议，怀特无法及时参会了。在将世界银行的问题推迟到下午讨论后，怀特力争使斯特帕诺夫接受关于评价问题的其他备选文字，以免给公众留下苏联要使基金组织失去实质意义的印象。斯特帕诺夫说他需要考虑一下，这使美方感到了希望，但他紧接着就让这些希望落了空。他说道，这需要再次得到苏联政府的同意，因此如果两者之间没有实质性区别的话，我们将坚持我们在此次会谈开始时提出的表述。摩根索认为他已经失去了理智了。斯特帕诺夫先生刚刚说了2种完全不同的意思，他回击道。首先他说他需要时间来考虑有关文字，接着一句话的功夫他就改变了主意，退回到了他自己的表述，他并没有改变主意。斯特帕诺夫先生愿意考虑有关文字，但是他仍然必须得到政府的同意。你的意思是你需要发电报？摩根索难以置信地问道。要发电报？为什么要这样呢？怀特无可奈何地问道。摩根索被打败了，我们将接受你们的文字，非常感谢你告诉斯特帕诺夫先生，恐怕这是他在这次大会上最后一次说谢谢了。笑声短暂的使氛围活跃起来，接着困难的谈判又开始了。下面讨论的是莫斯科认缴的黄金实际将于何处存放的问题。从一个分委会的会场传来2张便条，称他们正在等待美国和苏联的代表。摩根索与怀特表示同意支持苏联的立场。拉克斯福特与苏联财政部副人民委员 P.I. 马雷汀起身离开去出席分委会的会议。摩根索最后回到了苏联认缴黄金减少25%这个令人恼火的问题。在这个问题上，他坚持了他的立场。美国代表团不能支持任何关于受破坏地区可以减少其认缴黄金的建议。我们非常遗憾，你们不但不支持，而且还会反对他吗？斯特帕诺夫难以置信地问道。我们将尽量不表示反对，怀特答复道。有足够多的国家可能会表示反对，但是如果没有人反对，我们将不得不表示反对。129，当天下午，基金组织份额清单草案提交全体会议。文森法官代表美国发言，他开始先洋洋洒洒地说了一大段，意图用雄辩口才为过去2周的艰难的讨价还价套上一圈神圣的光环。罗宾斯记录道，
中国、法国、印度、新西兰以及其他国家正式提出了抗议。罗宾斯最后一个发言，敦促代表们接受这份清单，称它是有望实现的最好结果。我必须承认，当天晚些时候，他反思道，在我为政府做过的所有事中，没有什么比这件事更令我感到厌恶了。130，但是大会没有做进一步的辩论，清单被接受了。会议的一个重大里程碑实现了，但是还有很多的任务有待完成。7月17日，周一，摩根所召集美国核心人员以及各主要代表团团长开会，商定一个会议截止日期，届时不是成功便是失败。美国和英国的许多专家和支持人员已经疲惫不堪，速记员也已经精疲力竭，工作通常都要持续到后半夜。怀特和其他人依靠几个小时的睡眠勉强维持。很显然，最终的案文不可能赶在7月19日的截止日期前完成了。我们可能不得不让总统发布一则命令，从周三晚上起查封这座酒店，并派驻军队来维持经营。摩根所说道，我们可能得派2个士兵把酒店经理架出去。如果有必要这么做的话，文森法官将发布命令。艾奇逊提出，会议最早能够在周六结束，也就是7月22日。怀特也认为这是可行的，火车可以在周日离开。拉克斯福特是唯一表示怀疑的人，因此成了财长满腔怒火的发泄对象。你想要做什么？拉克斯福特在这里一直待到圣诞节。这里所有人都说周六或者周日可以，为什么？你突然觉得你做不到？凯恩斯与其他代表团的团长使之成为正式决定，他们将于周日晚上之前离开。131，纽约时报于7月18日，也就是次日早晨，在头版的一则报道中宣布了这个消息。会议谈判延长3日，在银行问题上发生争吵。132，在接下来的一周中，怀特及其团队全力以赴地汇总各方面的案文，以形成大会的最终文件，包括各分委会、委员会的案文，以及由他自己的特殊问题分委会起草的不为外国代表所知的关键案文。苏联使货币谈判陷入僵局。7月20日的《纽约时报》宣布，133，尽管苏联人坚持不懈地要求获得特殊待遇，但是他们最终心甘情愿地使战争破坏特殊优惠的问题遭到投票否决。美国人在新开采出的黄金的问题上所做的让步价值要大得多。然而，在一个重要的问题上，苏联人仍然坚持自己的立场，这也成为达成历史性的协定面临的唯一障碍。莫斯科只愿意向世界银行认缴9亿美元的资本金，比其要求在基金中获得的份额少了3亿美元。所有其他代表团都接受了世界银行与基金组织份额相等的原则。这真是个耻辱！比利时代表团团长乔治·休尼斯在世界银行委员会一场会议结束后，冲着罗宾斯大声嚷嚷：美国人每次都对苏联人做出让步，而你们也是，你们英国人和他们一样差劲，你们对他们卑躬屈膝。你等着看好了，你会看到在和会上你将收获什么结果。134， 7月21日，也就是大会的倒数第2天，这个问题终于到了最紧要的关头。上午10时15分，文森主持召开代表团团长会议，讨论份额问题。印度代表杰里米·莱斯曼爵士发出了挑战书，如果任何一个重要国家要降低其认缴资本金，那么我不认为我能说服我的国家同意认缴与其份额相等的资本。如果严重的背离了这项原则，我将必然会陷入极为困难的处境。波兰提出愿意追加2500万美元来填补苏联的缺口，中国承诺增资5000万美元。斯特帕诺夫坐在那里一言不发。凯恩斯发言了。秘书长先生，苏联代表还没有发言，在他发言之前，我希望向他提出一个诚恳的要求。凯恩斯提出，波兰和中国愿意提高他们对世界银行的认缴资本，而英国在其中也占有很大的份额，这显示出苏联人对金融风险估计过高。我确实认为，最诚挚地认为，他在结束发言时有力地说道，一个伟大的国家在现在这个阶段仍然如此坚定，毫不妥协，这有违大国的荣誉与尊严。斯特帕诺夫的一贯做法是仅在必要情况下发言，而且即使发言，主要也只是强调苏联人抵抗希特勒铁骑入侵其家园的斗争。135，这一次他被迫打破沉默。他说，他被其他代表团为了达到所提及的目标而显示出的诚意深深地打动了。但是他不能同意印度代表因为后者在战争中遭受了如此巨大的损失。无论如何，
他没有获得授权提出任何其他数字，莫斯科的授权是9亿美元，不能再多了。136加拿大代表随后提出，他也许能够说服渥太华同意在美国人数字的基础上将其认缴资本提高10%，后来他确实做到了，增加了2500万美元。摩根索要求与文森和苏联代表举行私下磋商，代表团团长们于下午3时15分重新召开会议，结果不出意外，文森宣布苏联代表团没有收到其政府进一步的指示。但是除了加拿大、波兰和中国，美国和拉丁美洲代表团也承诺增加认缴资本，3亿美元的窟窿终于填满了。斯特帕诺夫还是一言不发，团长们匆忙决定将最终的份额分配表提交凯恩斯的第2委员会，委员会将于下午6时召开会议。此后6时30分，摩根索将主持召开全体会议的最后一场执行会议。137，苏联人通过拖延战术拿到了他们想要的一切东西。凯恩斯第2天致信卡托时写道，美国的政策关注一直是满足苏联人，并把他们弄进来。在我自己看来，凯恩斯总结道，我认为这是明智的。138，第2天，也就是7月22日早晨，摩根索最后一次召集美国团队开会。尽管有苏联这个令人头疼的问题，但是财长仍然有理由感到极为满意。伯恩斯坦后来回忆道，对于那些经历了一战之后的国际合作的人来说，布雷顿森林会议就像是一个奇迹。139，他获得成功，主要是因为所有重要的问题在过去的2年之中都已经被讨论过并解决了。140，但是在引导44个国家代表团集体加入一个庞大而复杂的全球货币合作计划的过程中，摩根索成功地确保他自己的代表团没有因为党派分歧而产生分裂，这一点非常关键。大选就在眼前，成群的记者在这片度假胜地四处游荡，在此背景下能做到这一点非常了不起。摩根索、沃尔考特、托贝以及斯班斯都相互表达了真诚的赞美之情。这是民主制度最为成功的一次实验，摩根索自豪地说道。对于一个有心理战经验的人来说，国务院新闻媒体部主管麦克德莫特补充道，如果这场大会对结束战争做出了重大贡献，我完全不会感到意外。德国人只能说，上帝啊，我们面对的是怎样的局面啊？而后就放弃斗争了。不幸的是，事实并非如此，德国人还将继续战斗8个半月，而且摩根索即将发布由其本人提出的使战后德国去工业化的计划。可以说，它起到的作用是加强而非削弱德国人的战争斗志，并导致战争和屠杀继续。布朗承诺将尽我的全力把这份协定推销给这个国家的银行家。摩根索非常感激，因为他们似乎是唯一现在仍然叫嚣要反对这件事的人。还有鲍勃昂塔夫特参议员托贝纠正道，我将塔夫特留给你了。摩根索回应道，他是你个人的食物。事实上，塔夫特和银行家将发起一场令人生畏的抵抗。至于苏联人，虽然他们对布雷顿森林会议达成协议构成了最大的障碍，但是美国代表对他们没有什么怨恨的情绪。苏联代表团已经在不知道哪根高尔夫球钉那里等我们了，摩根索宣布，并结束了会议。141，广播公司已经安排在布雷顿森林会议结束时进行一场广播，由怀特来解释我们取得的成果。伯恩斯坦多年后回忆道，但是摩根索不让怀特上广播。财长再一次匿名地让伯恩斯坦插足。摩根索一直都对怀特抱有一种矛盾的心态，而且布雷顿森林会议令他感到妒忌，因为更多的注意力放在了怀特而非他的身上。142，当天晚上，大会的闭幕招待会暨批准仪式在规模恢宏、装饰典雅的宴会大厅举行。疲惫不堪、脸色苍白如纸143的凯恩斯于稍晚些时候走进了挤满人的大厅，缓慢地走向他的空位。几乎整个会场的人都站起身来，默默地注视着他走过，以示敬意。用德尔斯基的话说，这个人给布雷顿森林协定带来的是其盛名，而不是实质内容。144，凯恩斯称得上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公共知识分子，他使这场聚会提升到了一个更高的层次，超越了一场重要政治事件的范畴。即使经过律师处理的最终案文之零星地保留了他思想的痕迹，即使他语言的痕迹更是寥寥无几。凯恩斯将美国人的法言法语称为切诺基部落的语言，在很大程度上由于它的存在，布雷顿森林将始终代表一种理想，代表了从思想的酝酿开始一步步营造全球合作的努力。
任何人的发言都不可能像凯恩斯的晚宴致辞那么生动活泼、文采飞扬、优雅动人。他的讲话充满了轻松的幽默、巧妙的隐喻和大度的情怀，令在场的所有人，至少是那些有能力驾驭英语的人，认识到这样的一个事实，即他们成为一份具有历史意义的伟大事业的参与者。凯恩斯向摩根索致敬，称赞他的睿智以及友好的指引。他称赞怀特不屈不挠的意志和精力，并总是以好脾气和幽默感对前者加以控制。他赞扬艾奇逊、考克斯、拉克斯福特、科亚多以及其他美国律师，虽然律师一直以来都是他讽刺挖苦的对象，称他们将我们的行业术语变成白话散文，又将我们的白话散文编成诗歌。在影射无处不在的新闻媒体时，他甚至宣称他自己受到了那种一直关注着我们会议的批评、怀疑甚至是吹毛求疵的精神极大的鼓舞，因为他相信以极度失望开始总比以极度失望结束要好。在结束发言时，他若有所指地提出44个国家在布雷顿森林取得的成果，比体现在这份最终文件中的东西意义更加重大。事实上，鉴于他的全球清算联盟的宏伟构想，只有极少部分的内容被纳入了布雷顿森林会议的最终文件之中。这句话成了他寄托伟大希望的信条。他离开大厅时，代表们由衷的齐声唱起了著名的英国歌谣。他是一个快乐的好小伙。虽然看似是即兴的演奏，但伯恩斯坦后来说，他事先就告诉乐队要演奏这首歌。145，摩根索在其闭幕致辞中，将大会的成就牢牢地放置于战争及其噪音这个更大的背景之中。他谴责漫无目的、毫无意义的竞争与对抗以及直接的经济侵略，称这些行为将全世界带上了一条陡峭的、灾难性的战争之路。这种极端的民族主义，他明确地表示，属于一个已经死去的时代。今天，各国开明自立的唯一形式就是达成国际和解。在布雷顿森林，他说道，盟国采取了切实可行的办法，将这一教训融入货币与经济领域的实践之中。他略微有些夸大了这次会议立竿见影的重要意义，称其在某种较小的程度上促使施陶芬贝格及其德国军队中的合谋者2天前在拉斯登堡刺杀希特勒，并差一点就获得了成功。146，摩根索的退场音乐，个人感情色彩多少显得不如凯恩斯的那么浓。乐队奏起了美国国歌《星条旗永不落》。除了盛大的仪式之外，当天傍晚还发生了一件幸运的、令人意想不到的事。摩根索在发言开始时，带着极大的喜悦向各位代表转达了这个最新的情况。听到了这则消息后，整个会场一跃而起，欢声雷动。罗宾斯记录道，所以最终一切都在铺天盖地的乐观情绪和友好氛围中结束了。147，就像一个落跑的新娘在教堂熄灯落锁之后回来了一样，苏联人在会议正式议程结束后24小时又令人吃惊地重新出现。晚上7时，在晚宴开始前30分钟，斯特帕诺夫前去会见摩根索。他的翻译欣喜地报告道，斯特帕诺夫先生从莫洛托夫先生那里得到了回答，答案就是他很高兴地同意你提出的建议。摩根索并不确信他听懂了。斯特帕诺夫澄清道，莫洛托夫先生说我们同意增加在世界银行中的份额，增加到多少？摩根索难以置信地问道。12亿美元与其在基金组织的份额相同。莫洛托夫先生同意了。他说他赞成摩根索先生的建议。那么你告诉莫洛托夫先生，我发自内心的感谢他。148，早在4月的时候，就在联合宣言向媒体发布前几个小时，当时苏联尚未表示支持，莫洛托夫就曾对哈里曼说过，苏联政府最终将愿意指示其专家支持摩根索先生的计划。149，在布雷顿森林，莫斯科故技重施，选择给其一贯迟到的表态找到一丝个人化的理由。莫洛托夫先生说他赞成份额的规模。斯特帕诺夫解释道，因为摩根索先生要求苏联代表团这么做，苏联人的表态使世界银行的资本金反而比基金组织多了3亿美元。我希望你将下面的话转告莫洛托夫先生，此举确认了我长久以来对苏联社会主义共和国的敬意和信心。财政部部长兴高采烈地说道。斯特帕诺夫清楚地传达了以下信息：莫洛托夫先生愿意提高份额，是因为你要求他们这样，他对你非常尊重。150，然而在布雷顿森林得到苏联人尊重的美国代表并不仅限于摩根索。
财政人民委员会货币局主管埃蒂兹·洛宾在回国后发表了一篇文章，其中的一部分记录了他在布雷顿森林的不寻常的时光。文章题为《在美国的会议》，发表于一份名为《战争与工人阶级》的莫斯科刊物上。故事的焦点是兹洛宾与怀特的友好关系。他说道，在他与切楚林访问华盛顿时，怀特曾邀请二人前往其位于华盛顿郊区的农家小别墅。151。怀特后来对一个大陪审团表示，在布雷顿森林会议之前和之后，他都曾经在他的家中招待过整个苏联代表团。152。在布雷顿森林，兹洛宾继续写道，他们与怀特以及其他美国和苏联团队的成员一起打排球。米克塞尔指出，苏联人对这些游戏非常认真。153。后来，兹洛宾写道，每当我们需要使一些符合我们利益的决定通过的时候，怀特总会开玩笑似的说道，我所能做的是将我们自己的票以及22个拉丁美洲共和国的票都供你们差遣。154。联邦调查局并没有注意到这个玩笑，否则他们会将这篇文章加入他们自1942年起就开始建立的关于怀特的调查卷宗之中。